关于电路板修复的秘密，只有少数人知道。但我今天选择把它公开，这是一把福斯的汽车钥匙，在同行那里因为修复不起来，所以请我们帮忙维修。那这颗晶片非常容易坏，你只要用热风枪，温度控制不好，就非常容易有问题。那我们要做的就是把里面的金手指全部打磨出来。越到后面，我们要越细心，因为这个金线碰一下就断掉了。那我们先全部补上一点锡浆，然后再开始接线。那老实说，这个真的非常不好搞。一个初心，随时准备做白工，但没办法，可能是我不服输的性格，所以很喜欢给自己自我挑战。就这样，我们把四面的金线全部重接过一遍，再送它一个大牙刷，把这些汗油全部洗干净。最后最紧张的时刻，到底这把晶片钥匙能不能成？